你们老是说找不到虫菌啊？看，现在早上6点多钟，我们已经到山里了。嘿嘿，篮子里面已经有虫菌了。找虫菌也没有什么诀窍，就是要比别人起得早。哎，刚才有个大的。耶，在路边上啊。哦哟，这么大一朵。可以。哦，哈哈。哦，这里一堆。咦，哇，还全是精品哎。哇，看，哇，哎呦，被车盖住了哦。这来晚一点就是别人的了。那肯定了，在路边上啊。哎呀，哦，搞烂一个。哎，还有。哇，都是精品啊。舒服。这里还有一个。哎呦，哦，还有，熊大那边还有。哇塞，他是不是帮我们守着的？这家伙不声不响的躺在这个虫菌堆里面。这种的就刚好哦。啊，舒服，极品啊！呀，熊大，嘿嘿，哇，这两个更漂亮。哎呀，还有吗？你看，屁股下面就有一朵。熊大，你是不是压到虫菌了？你起来我看一下，我真的压到了啊！这里，这里啊，笨狗，它还在撒娇。这家伙，哇，那里还有一朵。哦，这里啊，哇，又是一朵极品啊！这踩到虫菌窝了吗？今天是？是啊，再找找。继续。走，熊大。日出又日落，深处在深处，一张小方桌，有一荤一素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们，他总是不满足，不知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。听到这你就别担心，其实我过得还可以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你又何曾来过我的梦里？一定是你来时才小心，直到我睡得轻。太年轻的人们，他总是不满足，不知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。
剪得真过瘾，又下雨了，现在才9点多钟，看一下我们的收获。回家，凌晨落汤鸡就不好了，还是凌晨落汤鸡了。这个，快点，拼命的往家里跑，还是凌晨落汤鸡了。跑到家去又停了。这重庆用盐水泡了之后就不好看了，但是这个季节的重庆有蛋白质，用盐水泡一下吃的比较放心一点。老子们重庆吃不盐，好拉傻了。他是吃不消。差点吃不到的，你是这儿吃的吃。哦，这个人有味啊有味的，打下来螺丝了。我爷们早点回来，等到那干劲儿的。那是不得放手嘛？吃的硬过瘾，那都有多多哦。打死怕感冒好。胃也好，我身体也好。这又没省点事。那是的了，那肯定的。你是我大的，不然我小点我为啥子弄啥子？人家分满烂。那多少是我戴眼镜看不到路的，不滑。这眼镜不方便。咱有这点万全的。你老板那会儿大有哎。老板。人家手专门的碗。还是种的。那个月的嘛，那没得烫。那他们用小，这么大年纪了。人家老的人脚尖大就几天就动不得啊。我这个不能咋办？干一皮儿回个面。够。这会儿冷的。这都冷的。那种啥的。另外搁桌子还在下面，你摆到一下。我就当就下面的。土豆的往下往里面我的出。我2年在的。哎呀，随便出来了。那你莫讲，他上班也干不起。他是心痛你。这味道真的很。